今天咱们选一个班长啊，谁想竞选？萌萌，你不是想当班长吧？不想当班长的舞蹈生不是好舞蹈生。来，张雨萌来。好，现在张雨萌就是班长啊，去给他们教一下体态。都把手背后，抬下巴，抬下巴，腿夹紧了。看哪儿呢？你眼睛看前面。别笑了，别笑了。好了，去吧。你站好体态了吗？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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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站好体态了吗？